台长Summer，谢谢，还有大卫老师。谢谢。我需要尖叫，给我一点尖叫吧！哇，爱死你们了！好，来现场所有诸位的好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今天有欢喜不？哇！啊，今天很开心哦，能够来到鱼仙节。你姐在穿啥？我好喘，你们喘不喘？关他们什么事啊？啊，小孩子要诚实一点，爸爸妈妈做榜样。你们喘不喘？看他们都说喘，跟我一样喘。说真的，唱歌是我在唱，跳是我在跳，啊，你们在传什么东西？有啊，他们也帮忙传，要数拍子。大飞，我爱你。谢谢。他说大飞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啊，那我也要，我叫夏天，我也要，我叫夏天，我也要，来。夏天，
爱你们。好了，那今天很开心能够来这，那我们要带来一连串好听的歌曲。那今天呢，活动很精彩哦，艺人也非常的多。对对对，好，那今天相信我们一开场就会让大家很热闹的感觉。是的，那今天让大家好吃好看又好拿，然后也很好脱。什么脱？因为我觉得你们来海边，每一个都穿好多，一个穿的比一个多，然后我就不敢穿太多。不是，我觉得现在这个天气是最好的。啊，真的真有海风在的，吹又凉凉，很舒服。真的。哎，不然这样好不好？我们试试看，试试看就好。像每个人屁股底下都有一张椅子，对不对？我们站起来，左右摇摆，让我感受一下什么叫做竹围鱼节。哪那么多？鱼仙节。你们说那个怎么念？仙。哦，好来。门无科仙。好啦，那就鱼仙节，那你们跟我一起跳好不好？好啦，我们手借我就好了，好吧？接下来我们带来一连串两首好听的歌曲。我是建议你站起来跟我一起左右摇摆啦。没关系啦，你如果坐前面站起来，或挡到后面，哦，大家一起站起来啊！会被揍。没那么暴力。好了，带来我们今年唱片最新的专辑的歌曲，一次带来2首歌。哎，你有拿唱片对不对？对对，这是我们的唱片。带来这一首叫做《点个滴滴叫》，哈，傻女人，掌声来一点，快点 ！Come on， 手借我。Come on。
说你太习惯，人说你的脾气，还要看到前面在外面的甜蜜剂。朋友圈我拍点帅哥你看，我还是傻傻的跟着你。遇见我是一件事说来的不知，呼呼哈哈七七八八圈圈转转，哎呦喂呀！傻女人无缘无故是你，别把我什么都不在意。如果你太近我的地雷进去，别怪我一定把你心里圈在这两张大桌，把你轰出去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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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准备了，等一下还有哦。你什么东西，怎么让人生气？偏偏偏要死心塌地甘愿和你在一起。你说你太习惯，你说你的脾气，还要看着前面在外面的甜蜜剂。我觉得我坏的帅哥你看，我还是傻傻的跟着你。一天我是一件事说来的不知，呼呼哈哈七七八八圈圈转转，哎呦喂呀！你要跟我一样的动作好不好？无缘无故的是你，别让我什么都不在意。如果你太近我的地雷进去，别怪我一定把你心给你吞在你两张大桌，把你给出去。准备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3、4、5、6、7。接受你坏习惯，忍受你的脾气。还能看见天边在外面的甜蜜剂。朋友圈我拍点帅哥你看，我还是傻傻的跟着你。遇见我是一件事说来的不知，呼呼哈哈七七八八圈圈转转，哎呦喂呀！跟我一起动作好不好？左边。别把我什么都不在意。如果你对我最深情意，我就会给你满大地上。什么都不在意。我的地雷进去，别怪我一定把你伤。我还在想你，别让我什么都不在意。如果你太近我的地雷进去，别怪我一定把你心给你圈在这两张大桌，把你轰出去。掌声鼓励。谢谢。我一定要送一下那位大哥一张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因为他刚刚。在我们彩排的时候，他就来到现在了。谢谢你，大哥，谢谢。谢谢其他我没看到的尖叫一下，让我看到。好，我们今天海报非常多。好，那我们就留给大飞哥哥送喽。好了好了，那接下来我来唱这首歌是因为我觉得台语歌其实有很多很好听的、很美的一个词义，然后这首歌呢，我觉得也是很好听的一首歌。那这首歌我们把它稍微做一点点不一样的感觉，然后让大家听听看。其实台语的老歌也非常好听，非常的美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听听这一首，是之前宝岛歌王叫做洪一峰的作品，带来这一首叫做《波豆漫步》，想听的掌声鼓励好不好？等一下，我请他们跟我一起唱《波动漫步》好了。可以。那你们会唱吗？只要唱2句。波豆漫步，漫步波豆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就重复这一句，我们试一下要不要？好，老师来给我一下鼓声。那谁最大声，你就送他那个海报。好。跟我一起打拍子。好，我只要唱2句就好了，就刚刚重复的那2句哦。漫步漫步波动，波动漫步漫步波动，波动漫步漫步波动，太小声了，听不到。波动漫步漫步波动。
这样哦。好，那我们要帮他合音哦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快乐的事情，可以跟台下这么多好朋友一起唱歌。好，这是我的荣幸，也是我最开心的事情。还记得我们大家都要帮大飞合音。好，接下来就带来这首《报道慢动》，来喽，过。等一下，刚刚有合的举手。好，他们合的不是我合的。真笑哟，北来我怎么唱？我一直唱不进去你。看你们，你看你们，他们合的不是我合的。真的，我这样不要唱太了。波豆慢波慢波波豆波豆慢波2次就好了哈。好，会了吗？你看你们不要乱合，我们认真一点，我们认真。我跟一点情况怎么都唱不进。好，再来一次哈。2次哦。Go！ 来手去了。波豆慢波慢波波豆，波豆慢波慢波波豆，波豆天气云多多，南部妹妹山名高，唱出波豆的慢步，我来拍鼓地下路。波豆的慢步，来唱慢步，来跳慢步，就来唱来跳慢步。波豆慢步慢步波豆，慢步波豆，波豆出几好一道，台南花莲到苏，海路水路变泡泡，要吃海里免惊无。唱出波豆的慢步，来唱慢步，来跳慢步，就来跳慢步。所有的好朋友，我们的鼓手、弹奏，过来。接下来我们的吉他手，今天。我们的贝斯手主任，我们的 keyboard 手 Summer。准备好了没有 ？1, 2, 3, go！ 波豆慢步慢步波豆，波豆慢步慢步波豆，波豆输几次油头，也有耐一支油头，老人吃着介绍。
下来我要唱几首歌，这首歌是温给你3月份发行的唱片里面的一首主打歌。啊，这首歌呢，嘛咧3月份的3立电视台甘味人生，捌看未野手？哦，真侪人看。甘味人生是咩来讲？甘味人生内底这个的片头的这个的主打歌啦吼。啊，这首歌嘛是28台嘛是也是，我相信应该很多人有看过这首歌啊。这首歌代表讲有很好的一个格调啦吼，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说法，就是讲不管你做啥，一点都没对。对，你买奖券也会中，考试也会中，真的。啊，反正钓啥物拢好，就是卖钓平甲钓伤就好。吼，啊，希望啊，所以讲听了，大家朋友听了，等于买乐透一定拢爱钓吼。啊，这首歌叫做今年咱一定会钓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掌声加尖叫来一个来。就是有起落，时机也未到，大家免烦恼，总有一天咱会着。面对了，社会本来就是竞争工作，哪有甲唔甲，雄雄甲强弱，总有一天换咱会着。再心也不多地点做，福气也好，平安也好，心内有我好，心内好要你幸福，风哪来你敢会知，就是我你的叫。一张乐透点手着，小小希望开也无，假使对无着，搁要就好，生做公园嘛快乐。起唱。想来想去，电脑算好，注意哦，真正变投资来打好，若是着大奖，大家拢有着，是一日一定会着。我看到你的手好再心也不多地点做，福气也好，平安也好，心内有我好，心内好要你幸福。就是我你的叫，一张乐透点手着，无限希望在心中。假使得无着，就要就好，算做公园嘛快乐。一张乐透点手着，无限希望在心中。假使得无着，就要就好。最公园嘛快乐。好听不？好听不？有没有听过？有，还真的有，代表老板钱花的不错。我真的很爱你们呢，我待会一定要好好跟我的师姐们说，你们真的很好，给我们很大的鼓励。其实啊，我们现在站在台上，像那个太阳公公已经回家了，可是我们在台上是看到的，前面有很多灯，就好像很多的太阳。对。可是我需要你们的掌声跟尖叫，我才知道说你们还在支持我们，因为有你们，真的才有我们呢。好，现在我讲完，你是不是要给我一点掌声跟尖叫？好，那
这样就对了。大台风需要你们的鼓励，那你们手上有智慧型手机的有没有？来，有带手机的，请把手机拿出来，快点，我要念我的电话号码喽。喂，谁要啊？要他电话号码举手。我要大杯的。哎，真的有还是人要。有人要啊？大杯的。哎，哥哥你要？你唔惊？啊，你冇在边啊？要不然隔壁老婆要的。无啊。冇在边啊，你就敢要啊？你冇在边啊，你敢不敢要？哎，你很小气，你干嘛不让你还人家？是敢哦？哎呀，姑娘，你假做的真的。你干嘛不让人家跟我要电话啊？那这边的呢？这边有没有要跟我要电话？有啊。那请把电话拿起来，让我看一下你有带电话。喂，真的要啊？没有啦，我给你我们唱片公司的电话。啊，好哦，啊，好好哦。好啦，那请拨这个。说实在话，我也不知道我们唱片公司的。拍谁？要打屁股了？没有，开玩笑的。其实我们现在要做一个跟大家连线。哎，这样子好了。现在呢，你们有直播吗？或者是你们有带智慧型手机的？你可以帮我们拍一张照，然后上传到大台风乐团粉丝专页。然后我上传到我们的粉丝专页，让我知道我们今天晚上在这边一起看夕阳，好不好？哎，真的。因为刚刚真的是我们一起看夕阳的。你看啊，我人生最重要时刻都跟你们一起过了。现在你们只能看点会条啊。好了，那接下来带来这一首，哎，手机拿出来。手机要推出来，要干嘛？你不是叫我们手机拿出来？对，手机拿出来，然后 Facebook 点进去打大台风乐团，然后帮我们按个赞。对，帮我们拍个照，上个传。对，然后记得要按个赞哈，记得哈，让我知道，让我感受一下，我要感受一下我们今天不如我们来一首有多少浪漫的歌，要不要？手机已经拿出来了，要不要来一首浪漫的歌？不是，歌已经排好，你要听。好吧，我们先来了，好不好？先来，待会再来那个。那接下来这首歌呢，一样是大家应该很熟悉的。我刚刚说过，台语歌很美。是。那我们把它重新改编一下，好，带来这首《来山姑娘别出嫁》。帮我配手好不好？帮我配手。也会中，高车把地一动脚，来山的姑娘啊，这条袂出去。帮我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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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待会会这样，知道哈？喂，更漂亮，秀男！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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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浪费笑，浪费笑。你来耍小姑娘，我真做伊真会叫，含含白白一滴滴，无听后边我咧叫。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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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知要过去倒位，你无来对阮讲出到底啥愿意？来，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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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来山，自来山，地巴人。嘿咻，浪费笑，浪费笑。希望最后见一面，行甲大开穿袂停，哪知清茶半分钟，啊新娘已经唱着停。浪费笑，浪费笑，浪费笑。原来送你离开，多年你并无怨头，可我想袂到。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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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来山，自来山。地巴人。爱你变成像花镜，我是无准备放分，今日害我来心酸，搁比有心无灵魂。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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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理不惊对你，
咻，嘿咻嘿咻嘿咻嘿，心爱的阿基巴拉，青山来也会中，古车白日日东桥，海山的姑娘啊，生就袂出去。掌声鼓励哦！小朋友好棒哦！对，他今天有学到一课，害羞。我们还有海报，还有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尽量把它全部送完，好不好？但是时间过很快，我们剩下没有几首歌曲的时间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一直唱台语歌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我也很会唱广东歌。你吓到我。没有啦，国语歌会唱台语歌，会唱国语歌有什么了不起？我还会唱广东歌。那这首歌呢，我觉得应该很多朋友会喜欢。那这首歌也是我以前在 pub 表演的时候常常都会唱的一首歌。那在这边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在这个非常好的天气、非常好的团、非常好的环境、非常好的观众、非常好的灯光影响、非常好的表演、非常好的艺人的状态之下，唱这首歌最合适。所以带来这一首《海阔天空》，谢谢。让寂寞，寒夜冷花絮流过，怀着浪。